创意指定食材，这样的赛制会有点不同，评分方式也会不一样啊、哦。创意指定食材是什么呢？来，小甜心，牛绞肉，来，请各就各位，打了。这个要抓烟吗？不用。好，直接。直接，小甜心，安静，听人家怎么讲，好不好？好的，五十哥。牛绞肉，然后跟我们的虾仁，虾仁等一下我们用菜刀把它拍一遍，嗯，那跟这个牛绞肉互相再剁一下，像这样，哦好，盖上去，对，像这样，它就会被蛋液黏住，好，然后再压，对，要先抹蛋液，对不对？蛋，没有没有，但是混在里面已经，混在里面纯蛋黄，我以为要，Hello，Sorry，Hello。我刚刚都没提到孜然粉，孜然粉全有啊，我刚有，第二三次啊，你再听，他真的没有讲到孜然粉。第一次肉酱，然后浅浅的，然后上去，这我们对着，嗯，像包水饺一样。我是先把肉找，全部全放，然后这个放一半，全部了，都全部，我们都全部了，全部了，没告诉你干的，告诉你干，没有没有没有。看来两个人的厨都有人耳朵没打开，第一回合即将开始，到底战况会如何嘞？中西民族大对决，为什么竞争的如此白热化？是因为主厨奖是这么厉害的东西。哇！他们两边战队各有三位主厨，只要获胜的一人拿一台回去。啊，这个多功能的、非常好用的料理的食物处理机。OK。那二厨只要赢了，当即就可以把这个带走，每个一个锅，还有一袋面。OK， 这是我们为你准备的小礼物。嗯，就这样。那今天的两边其实要考验我们的二厨的执行能力，还有呢两位双主厨的情绪耐受力，当你顶不住、受不了、看不下去，就要出来黄金六十秒，随时可以出来，也只有六十秒。当杰勇跟这个杰瑞两个可以伸手出手做，请报菜名。牛肉起司飞碟饼。你那个是谁做的？没有，这个里面是卫生纸。这个对，这是假的道具。这个三不鲁啦。对，三不鲁，三不鲁，垫布的对。垫布，对对。为什么都没有？干你们！我们用真来，我们就不做那用牛角肉的做出来的菜名叫做，我们的菜名叫做三果不满蛋。嘿，那只会叫也没有用啊！先把菜煮出来，没有问题。两边加油啊！有，请主厨随时找机会，随时出来救援。十分钟准备，计时开始，升级。不下再吃，师傅要过来了。声音大没有用啦。陈慧斌的专长就是做噪音。姐姐，嘿，姐姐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他可以再讲吗？姐姐，不能讲吗？好，特训会不能再讲吗？他这是要切丁是不是？对。无影响，没有。看大家切丁这样切。对，大家各位冷静。你觉得进度真的很烂吗？其实我知道怎么切丁，大家冷静。可是张教授刚刚说切的跟洋葱一样。跟洋葱一样啊。好像用视觉上看起来不太一样。啊。你看，他带了秘美来，又开始在讲说他做的是对的。没有，就是想偶尔想换换感觉切法啊。速度好不好？好了，这洋葱可以加了，怎样？哦，要炒到透再加下一个东东啊。下一个东东，牛肉起司飞碟饼是谁设计的？邱勇师傅。是我。对的。这是在坊间餐馆上的菜谱看得到的吗？应该没有。对，也是算创意，他的创意，对，他的想法，他是包在饺子皮，饺子跟红烧皮，要两种质感是吧？对，好像真的切的有点慢。好啦，你要换你面切啊，切的慢，可是像的好就好，好不好？那切的好。这一回合其实你是立牌。来坐，来坐，来坐，一群人行到对面去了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再见。这是什么莓果啊？哎呀，桑葚，桑葚，全部都只有桑葚而已。还有另外有一个那个味道，蓝莓，蓝莓，紫苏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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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。然后还有一点那个梅林酱油。小伟，那里面有什么？我这里面是那个牛角肉，加上然后葱、姜、盐、玉米粉，然后这个胡椒、盐巴、玉米粉、蛋白，整颗蛋。哇。这是你们做的福满袋的内馅，是福满袋的内馅，所以你们福袋是用酥皮做，福袋不是不是那个春卷皮，春卷皮应该是要铺下去，对不对？你这么快就会，我不是，要把它抹焦啊！啊，就其实我觉得它用汤匙应该比较好，你那个肉不要浪费了，是是是是是，对。哇，哎呀，这么快就包好了。
比较不好咬，不好咬，不然你们就会炸过之后就融了，没关系。哇，里面包了一颗鸟蛋。啊，包一层蛋。是这样包吗？对，你要看一下是这样包吗？要不要叫？可以可以。要不要跳出来看？你如果需要救，你就赶快去按按铃哦。可以可以按哦，赶快，还有60秒。啊，蛋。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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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是一个用吧？可是那个步骤要记得，那个步骤真的要记得。形状是这样吧？戒指的概念，对。刚刚好像说是三角形。嗯，其实好像不用缩那么紧。其实我是可以对折，没关系啊。这太棒了，没有技术性了啦，快点啦！我们从来没有给主厨戴口罩吧？好，没关系，我们求救，求救，对，可以蛋蛋蛋，直接操作，好，直接操作，操作，来，拿去那边，拿过来，对啊，从我放下去开始哈，对，好，来准备，我知道，我在，两位二厨准备，来，黄金六十秒计时开始，哎，开始，快接手，快接手，快接手，我来，谁要接手？我先帮你的包，你快啊你，快，你就看怎么弄，看怎么弄，来，压一个。太重，换手，你要不要做完一个之后跟他们說？你要不要多热情？我们把那个不好的拿掉。下过，快点。但是一样的，我会啊。挺好的，没关系，没那让他去弄。好，你再弄一个。对，再弄一个。它不会散开啊？对，不会散开，会散开。好，快点，快，全下。30秒。30秒。不用那么急。对他不要那么急。他让它展开了，有点。是，好像那个，澳门炸文件。油温。我们是故意要让它开的。油温要多少？中油温慢慢上来，没关系。然后等一下我们炸到我们的这个肉浮起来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捞起来放盘上。好。九、八、七。接下来要做油松会变吗？还好，肉浮起来就可以。好。我觉得好刺激哦。我们的酱汁好了吗？是，好了。我刚发现，其实小伟你那个内馅弄得很好。当然啊，我们很认真在弄啊。是。这边要求救了。匀透匀透的。对啊，一定要这样，要不然口感不好。来，篮子，等一下，这边请。我跟你讲。冷静，要吗？你现在是帮我做一件事情，是吗？让你先帮我哪里有做错？做一个再另外一个，你就把那个两姐妹，主厨要跳出来喽。别人跳去了吗？真的吗？我们做的很顺哎。不好意思，刚刚是邱总自己说要求救的。真的，我按哦。等一下，我把蛋再打匀一点。不要再浪费时间了，赶快给邱勇。要再等一下吗？没有，我真的好了。好，黄金60秒。等一下，开始。等一下，我没错，妹，来了，第二个碰他了，赶快。这碰，赶快后退。是不是？有时候二厨要选好，选太倔强不好。这个要加盐巴跟黑胡椒吗？对，好。你看，邱勇都吃生肉了。没有啦，好了。吓死人。三通天赋，看清楚哦，看清楚哦，有，到底要怎么弄？看清楚哦，翻译还不看，快点看清楚哦，你这一下味道可不可以？放一坨在，可以吗？30秒，快点看清楚哦，要再咸一点吗？不用，好。武雄完全不看哦，妹妹看清楚哦，不需要用解哦，武雄你要看了，武雄快，他只有看鸭膜而已。啊，完蛋了！哎，我压是不是？要压怎么样？好，哎，不像飞碟压了，它掉了，里面空气要压出来了，空气要压出来，不像飞碟哦，像小笼包，空气把它压出来就可以了，它包的亮亮亮的，然后下来的时候这个先下，这个调好了对不对？好，时间到，油温是对的，看这样，是这样炸，没错，两个做一样的事情。是不是要翻个面？哎，我们是不是要翻个面吗？好，翻个面。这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东西？刚他做的还飞碟饼啊，什么东西？这什么东西？要整个那一面，圆的要。对的，不要这样子。哦，拜，我也不是在生气啊。不要焦了。不要生气，可以啊，这还可以吧？哇！你的飞碟好像可以吗？我看，帮一
什么事了？还用啊？阿内塞没？还在，还在，还在。哎，这是蒙古包的呢。后面的。对。前面的。对对对。对对对。牛肉确实从那飞。哦，飞碟的碟是碟的意思啊。哦。飞碟饼，可以可以，妹妹啊，哎，看出来刚子进的红的哦，方的在下面，不是不是，方的在下面，下面啊，你去擀皮跟裹蛋液，就姐姐来弄吼，还有姐姐有点那个口气有点不太多，有一点点，我们家财务无经济做哦。你们讲很细的，来这边这样站好了，这边对一面走走，对不起。哇，要秀哪里啊？哇！那我。哇！黑的。哪里黑？可以。对。三国黑人福袋呢？哈。不重做，你会吗？还是？没有。这样做过来会苦吗？太多了。对。你要不要把那个东西用调理机打一打？把哪个东西？拿到桑葚的那个口感，可以可以。不要太土了，你这跟另外现场怎么不一样？可以啊，可以了，可以。好了，没了，可以。哎，要不要再求救？先放那个，先放这个嘛。要不要再求救？会不会烫？会不会烫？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还能救？拿筷子夹吧，太烫嘛。你不会，不会很烫。不烫，不会不会，它不烫。教稳稳的做，就帮做烂，做就好。对，像这个一样，永远的做。像那个油温控制，关小一点。是油温过高，对不对？不会啊。不会，很好啊。很好，完美啊。对。旁边有点丑。应该是要让它站起来一点，就是你站起来一点，再放过来。你一直对陈哥讲话干嘛？他没有在听啊。陈哥很尴尬，对你笑而已。Jerry， 你要不要看一下？沾一点色泽，你说对不对？沾一点色泽，对，但是那个汁要淋在吗？可以可以可以，不然放在再聊要泡咖啡喽。不是，就这样嘛。啊，帅帅帅帅帅！张秋友，我们在录影，张秋友。我试试味道。怎么好过热的感觉？我觉得你是在丢垃圾是不是？没有啊，就是试吃味道。对，就是整一下。所以算完成了吗？整理一下啊，好，是不是整一下？哇，真的是哦，可以啦，很对啊，我刚刚在看，我还很开心耶，就转头哎，哇，不会好吃，这东西好吃吗？那这个苦掉了，不会啦，真的啦，好，这边完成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来，看这边，走，这边全部算在丢，对啊，去关门啊，叫帅，炸太极。一直持续高温，不晒了，还控制你这个颜色，你看，对，做完他们这么简单哦，超强的，好好，要刷刷。好香啊，这个很难哎。啊，这个还没炸。哎，我们刚炸了几？炸了三个是电棍。哦，不错啦，这三个比我们好看多了。来来，这个看一下，出去里面就好。我想说，我一想说，我那边哎，基本上应该很安全，都该补的都补起来了。对对对，春卷皮不懂的不晓得。对，不要开这种春卷皮，好不好？好好好，是是，学长。这种在烹调就很有趣，因为一般如果在餐厅里面的话，他已经做了，我有跟你讲。一般它方的话，它会一次把馅料一次放上，对，再一次贴上，对对对，然后再一次快，啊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样速度就比较对，速度就会对，这样就喜欢一个一个做，哦，对。就是应该铺开了，对。你知道有些姐妹她们个性就是怪怪的，也不是啦，因为你不要挑衅大姐跟五雄，大姐跟五雄比较会吵架，啊，妹妹跟五雄，妹妹就会容易被骂。哦，我没有骂她，我没有骂她，怎么充分利用？你们怎么都过来？哎，陈哥，这是他们家好冰冰，那刚刚我们怎么做？我们做完很久了呢。好，哎，三十秒，三十秒。算输了哦，反正三十秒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做完做完，做好做好就好，稳稳做。啊，现在才炸，稳稳做，那就稳稳做。来得及吗？三十秒内，那个内馅有什么东西做的？牛肉、cheese、松露油，对，洋葱、洋葱、蒜，然后蒜是蒜末 ，cream cheese， cream cheese， cream cheese。哦嘞，翻面嘞。好，累，累，累，说嘞，时间到。